百里香是一种抗病菌能力非常强的植物，它的化合物可以在血液里面停留一段时间，所以对我们提高免疫力、抵抗病毒是非常有效的。所以通常我会在如果有一点点感冒症状的时候，就会开始使用密集百里香茶疗法。使用的方式就是把新鲜的百里香剪12支下来，然后用热水冲泡就可以饮用。有时候我也会用干燥的百里香，如果是用干燥的百里香的话，就需要2汤匙。干燥百里香的浸泡时间大概需要15分钟。密集百里香茶疗法可以每3个小时喝1杯这个强效的百里香茶，然后持续喝3天到5天左右的时间。密集百里香茶疗法对于感冒、喉咙痛、咳嗽都非常有帮助。